你看这边很多那种清蒸肉摊，整条的肉摊一条街，他们回教的那个肉啊，都还要祭祀过，对，还算是清蒸的，就是要认真，要个仪式啊，仪式完之后，对，不是说随便杀随便卖的，他们还要先有个仪式去净化那个肉，清蒸牛肉有没有？所以很多这种店。然后这应该也是这边穆斯林的聚集地吧。对，在拉萨啊，如果你要吃到蔬果很不容易，他们都是从很远的地方运过来的。哇，还有榴莲哎，葡萄、香蕉可以买啊，这是他们当地人会逛的市场。对，很有趣，在晚上六点的时候有，现在已经快七点了。对，哦，烤玉米，葡萄。三十三块，一天不要钱的。来，你要什么？这个老头的酱面。啊，试吃试吃。好吃吗？牛腱。嗯，好吃哦。好吃。怎么卖？啊？怎么卖？八块钱。一斤八块是吧？一斤八块。姐你们了，减价了，退钱了。香蕉三块，三块便宜了。你大一口。芝麻香蕉三块，三块够吗？香蕉三块钱呢？这个八块钱，这个三块。买三块啊，不要买那么多，太多。不要少一点。这个就够了噻。这样大概多少钱？五块五角钱嘛。啊？五块八。五块八。便宜耶。啊，那这个嘞？这个是哪一颗大颗好不好？很大颗。哪一颗来称？哎，你得选看什么美较美啊？那就好看的就好了。大家有主张的装到的。对啊，哎，挑一颗啊，挑一颗。来巴萨买水果是很有趣的。那一颗十块，那一颗十块会贵贵。是吗？那你这一颗呢？这香蕉肉便宜，这个那么贵。蜜桃啊，哦，蜜桃、梨子三块，苹果四块。哇，它三块，甜吗？不甜，钱都不要。我怎么知道呢？那一颗嘞？烂烂的。这个今天晚上要吃掉，你找一颗比较还可以的，这颗嘞，啊，这边压到了，啊，大概小瑕疵就好了，这颗好像可以的，还 OK 的，那就这一颗吧，一个就好了。对，今天晚上吃掉。两块三，八块多啊，台币八块多，那再买一颗，才两块三，怎么差那么多？决定啊，那多比价。就你要再多一颗吗？再一颗咯，挑个比较漂亮一点的。哇，可以了，可以，好，好，四块钱，好，四块钱，好便宜。我也不知道，真的是咖喱的，那是饼类的吧？这什么？小事啊。我怕吃不完，太多。路边摊，好像是哦，但是那边就是清真大寺那边，可是应该关门了啦。这里啊，这里站在门口啊，真很好奇这个是什么味道，不然你买一个来吃。这么大一份哎！哦，好好多、哦，包子应该是咖喱的吧？没假话买不？好奇里面包什么？我对这个比较好奇，脆脆的吧？快买一个包子，买一个这个。饼还好，饼还好，我吃过。我们要吃晚餐哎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三字啊，三字，就是我们在那个成都吃那个脆脆的，哦，那个没什么味道，那个要蘸酱吃的。这个五块，这个十五。那这个？妈妈一块五。这个一块五。一块五，买一个来吃。买几个？这个一两。买两个吧，两个人吃一个。所以其实拉萨也是这种那个路边摊，很少见。那我们现在就是逛完市场了，然后我们要想说就一路走到布达拉宫附近这样子，看一个夜景。我们现在走的地方就是比较属于外围地方，外围，然后是比较当地人的地方，明明看都没有任何游客。对啊，因为一般普通游客不会走到这里来。我觉得八口街这边呢，会让人有一种逛街逛不完的错觉，因为建筑物都长得很像，很像迷宫，很像迷宫，然后一圈一圈这样子，然后卖的东西可能就是，也是有不一样的地方啊，可是你可能真的要认真逛。对，因为很多东西是重复的。对，真的。纪念品店最多啦。对，真的。不过也有些当地特色的小吃啊，可以试试看。所以如果说想要买纪念品，首先地方可以来这里。对。记得多比价。
都要多比价。对，多比价。他们价钱差蛮多的。你看这边很多那种清蒸肉摊，整条的肉摊一条街。他们回教的那个肉啊，都还要祭祀过。对。还算是清蒸的，就是要认真，要个仪式啊。仪式完之后，对，不是说随便杀随便卖的，他们还要先有个仪式去净化那个肉。这边卖卤菜，我觉得那个西藏也是被四川的那个小吃那个影响很重，这边也蛮多那种四川吃得到的东西，好像四川厨师都来这里工作了，因为听说他们来这边工作会有一些补贴，对，而且其实西藏消费是比较高的。对，那西藏的消费居然是比那个成都的消费还高，很难想象吧？因为这边物资比较匮乏一点，这边建筑也好统一的感觉，整排的。看，这条是小昭寺路，等一下我们会经过小昭寺。那一般的，如果你跟你旅游团的话，很少会去那里，那可能要自己过去，因为小昭寺其实算是被破坏的严重，然后重建过。所以其实它比较没有像大昭寺那个保存的那么完整，后来都是重新复原的。建筑都好漂亮。很漂亮，很统一，这是八果街特色啊。因为你觉得很像加德满都，干净版的。因为这边这种行人在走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小昭寺，不过这时间它已经没有开放了，我们就在外面看一下。其实就是一个规模蛮小的一个寺庙啦。好啦，我们一路从小昭寺呢冒雨冲到这里公交站，然后希望等一下可以搭到公交，可是你看这边全部都是水，等下公交来我们要渡过这个河，绕那边过的陆地出去，因为我们要去的餐厅没开，可怜冒大雨结果没开，居居摸一些马货。好吧，那我们就来吃那个烤羊肉串，然后点个羊肉汤来喝吧，冷死了，下大雨。这个就是羊肉汤啦，啊，蛮多料的哎，看起来不错啦，这是甜椒啦，青椒。它的羊肉是切块的。对啊，还有菇菇，这样一碗20块人民币，比台湾便宜。伊布拉烤羊肉，这看起来比较赞，哦，看起来不错。有火腿肠、鸡翅，下面是什么啊？我很好奇。啊，娃娃菜啦，娃娃菜。对。娃娃菜能不好吃？赞不绝口哦。哦，美饭美饭，有，一个赞一个赞，美饭很像台湾咸酥鸡，咸酥鸡，美饭，都哦，吃到好吃的东西，开心，甜不辣，美饭，它烧烤比较好吃，然后这个是酥肉，炸酥肉，香，咸酥鸡。好吃，算蛮好吃的啦，还有很多东西耶，是什么啊？菇啊，菇啦，菇，炸的菇，然后青椒，哦，青椒好油，油爆了，而且比较夹，直接咬啊，看得好辛苦，怎么样？青椒好吃吗？就它就是，好像我第一次这样的青椒啊，好辛苦的。然后这块其实烤起来就是它整个炸起来是软，就是有孜然香，那个烤贡丸呢，里面有包东西耶，它外面都炸得很香香的，好像就这样子的啦，好像吃收工了。虽然说今天呢遇到大雨，然后呢没有去吃到想吃的餐厅又刚好关门，然后走在附近呢顺便找一家餐厅吃饭，还好没有踩地雷，味道还算不错。这个大概是一个算不错的一个结果吧，很像宵夜场了。现在已经快10:01，已经没有公交车了，等一下打车回去了，看看能不能找到车。好啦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好，拜拜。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，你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
现在下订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 717，若鱼帮你来打折。